那么这六十位身份尊贵地位不凡的人怎么会集中出现在福江县呢？难道说他们是曾经生活在这儿的贵族或者部落吗？为了解开这一谜团，考古队分析总结了墓葬群的几大特点。第一，通过对已发掘的陶器、青铜器等陪葬品的鉴定，考古队确定墓葬群来自2000多年前的秦汉时期。其实已经发掘出来的墓葬群当中，绝大多数都出土了兵器，除了青铜矛、青铜剑，还有红弩机、铁刀、铁斧等等，说明墓主人所在的部落极为曾经上古。第三，墓葬当中还出现了不少精致的漆器，可见墓主人的生活也是十分的简朴的。有这么有神采的碑，现在已经有六万人户，五年前的超过了上面，我这个上面的还有。这些漆器看着虽然普通，但是在古时候由于做工繁琐，价格一度超过金器，可想而知能用金器的人家那都是十分讲究的啊，大户人家呀。漆器八字算命术，雅称八字命理，是基于生辰八字推算的一门占卜术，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1年的道长，擅长八字算命，一家风水布局灵符法师，道长微信2088-2988。比金器还要贵重，说明墓主人比一般的大户人家还要讲究。生活在2000多年前，通兵上古，讲究生活，再加上使用传棺葬服，身份尊贵，位高权重，把这几个信息综合到一块儿，考古队查阅了不少史书文献，终于他们将目光锁定在了开明王朝身上。开明王朝是2000多年前的一个王朝，曾经是古蜀国的统治者，统治了大约300年的时间吧。后来在公元前316年被盘踞在北方的强国秦国消灭。考古队的工作人员说了，使用传棺葬习俗的民族部落本来就屈指可数，而2000多年来始终保留这一藏族的，又生活在巴蜀地区的，还能符合从兵上武、讲究生活的两大特点呢，就只剩下开明王朝了。所以啊，墓主人应该就来自开明王朝，没错。好，确认了墓主人所在的年代，接下来就该确认墓主人的身份了吧。那么墓主人是来自开明王朝的什么人呢？考古队的工作人员还说了，墓主人呢应该是开明王朝覆灭之后遗留下来的旧址。怎么说呢？说什么呢？证据就是眼前这枚铜钱，是秦朝的秦半两。估计您要问了，这秦半两的证据怎么样？如果是一般的铜钱呢，的确证明不了什么，可是这个秦半两半不一般。这个半两铜钱不是用贸易的，不是用什么交换的，它是钱，是那种很珍贵的那种法制品。这就是说他们也当时属于的主要的交易手段，可能还不是用秦半两，它就是一种比较珍藏的铜，像官方比较的法制品。金属秦代半两都带有一些秦文化因素的内容，那么它时代应该在秦末十八世纪，哎，这个时候的这个实际开明的时候应该是非常有意思。根据这一点呢，考古队的工作人员确定葬在船棺里面的人就是开明王朝的旧族，这一点在史料上也有记载。开明王朝覆灭之后，旧族臣服了秦朝，之后受到了秦朝的重用，一直留在蜀地为秦朝效力。墓主人的身份谜团解开了，那么之前说到的那个疑惑啊，陪葬品当中具有代表权力地位的贵重物件，也有极为普通的陶器、青铜矛啊，这两者共存，怎么解释呢？原因不难猜，墓主人是开明王朝的旧族，后来又受到秦朝重用，身份尊贵不庸置疑，所以陪葬品当中会出现代表权力地位的贵重物品，这很正常，不足为奇。不过也因为他们是旧族啊，陪葬品不能一味的追求贵重，不然就会超越秦朝的礼制，引来非议和僭越，所以陪葬品当中也出现了陶器之类的普通物件。故事到这儿，60个船棺葬的墓主人身份啊是怎么回事，水落石出了。